论语成语二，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多闻缺仪。言寡尤，行寡悔，举直错枉。人而无信，不知其可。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起讼无争，了如指掌。故朔细扬，爱礼存扬，乐而不淫，哀而不伤，成事不说，遂事不见，既往不咎，尽美尽善，礼人为美，造次颠沛，观过之人，朝闻夕死，恶衣恶食，无事无末，一以贯之，见贤思齐，有必有方，一则以喜，一则以惧，讷言敏行，信而好古，胡廉之气，闻一知二，闻一知十，朽木粪土，听其言而观其行，敏而好学，不耻下问。